平安夜，圣善夜，晚暗中光华射。每年到了圣诞节，都会一定有很多人穿着长袍，揸着蜡烛，出到去跟大家去报佳音、唱圣诗嘅。而诗歌里面一定会有一首平安夜。平安夜这一首圣诞名曲出自奥地利一个年轻神父之手，他望向窗外的小屋，几盏的灯光点缀的雪地，整个画面令他犹如置身在百里行耶稣诞生的夜晚。于是他就在这么祥和宁静的气氛下写了平安夜的歌词。我自己也有首歌叫做《不平安夜》，歌词里面有两句是如节日临近没有你，平平安安的一晚如同受难记。歌词中的你其实就是指天父。耶稣的降生其实是一件很美好的事来的，但是耶稣的降生其实他会经历很多的苦难。现在自己做了爸爸，如果知道自己的小朋友都会感受到苦难，其实自己都会很痛心的。白雪下了一昼夜，清楚的人开始堆满大街，我暗地祈求梦会实现，突然发现你在身边，就像一双平行线，原来一直以来你都在不远，能跟你终于走到这回点是最美的恩典。最冷的时候我也有你陪我一直走，在你眼中我看到以后，你的右手超过了的温度充满我的胸口，从此不再独自烦恼。